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表弟。今天我们来测试一下渡渡鸟和天空巨人在甲板上会不会掉下去呢？好，首先测试的就是我们渡渡鸟大军了。我们还没有开战，渡渡鸟就开始纷纷的掉下去。小伙伴们，我们的渡渡鸟平时不是很能飞吗？今天怎么到了这里就变成这熊样了？渡渡鸟说：“我平时确实很能飞，你非要把我放在甲板上，我一晕船哪里有力气飞呀？”看来在甲板上能存活的僵尸还真的不多，你们说对吧？为了不让渡渡鸟从僵尸界灭绝，我们还是换一个测试吧。接下来我们要测试的就是未来飞行器僵尸，不会这个也是假的吧？天哪，不是吧？怎么会这样啊？直接冲过来了。可是我们还没有准备好植物队，看来没货僵尸是解决不了问题了。小伙伴们，现在可以确定我们的未来喷射器僵尸是真的。接下来我们要测试的就是迪斯科3000，不是说它会不会飞过去，而是要看它会不会在掉落之前释放飞行器僵尸。这一个个都变成了跳水冠军了。小伙伴们，经过观察，我们的迪斯科3000没有完成我们交代的任务，我们只有请出我们今天的大 boss 了。接下来我们要测试的就是天空巨人了。小伙伴们，天空巨人掉到水里去了，你们说我们的天空巨人到底是不是真的呢？天空巨人说：“我也晕船，你信吗？”小伙伴们肯定会说：“我信你个鬼！你个大老头子坏得很。”小伙伴们，为什么我们的天空巨人混到了这个熊样呢？有没有小伙伴来救救我们的天空巨人呢？